花莲市长魏家贤16号的上午特别来到了万寿抽水站，关切抽水站准备运作的情形。市长表示，花莲市区9个抽水站设备保养都做好了严密的整修，希望确保所有机组能够正常运作，让抽水站的功能得以发挥效益，以备不时之需。近日地震频繁，加上台风季节来临，花莲市长魏家贤16日前往曾因0206地震受损的万寿抽水站，了解准备情形，确认机组运作是否正常。魏家贤表示，防汛期间以及因应复合式灾难来临，警戒要比平时更加严峻，清洁队也会派员巡视路面各排水孔，避免有堵塞情形发生。在花莲县政府管理的抽水站里面有9个，那特别在万寿抽水站，它是真的在过去在每个断层0206地震的时候也有发生比较严重的一个受损，那也做中央也补助一些经费来做相关的一个修缮。那我们真的也今天也特别到站里面来看一下整个站体的运作状况跟机组的状况。那因为下礼拜马上就有可能会有台风接近台湾，那我们也一定要求我们同仁们平时的时候的保养要确实，然后我们在这个时候也来特别来检查一下整个机组的运作状况。那我们知道这几天早上都有非常密集的一个地震，那也真的非常担心。那我们说也在此邀请我们所有乡亲朋友们要做好相关的防灾准备。那我们也在此提醒我们站内的同仁们要随时做好抽水站的相关应变。那万一有复合式的灾难的时候，要怎么样来做应对？那希望天佑花莲不要有任何的灾情来传出。那也请大家要做好相关的防灾准备，不论是地震还是台风。那花莲市公所会持续的要求我们各单位，对于抽水站，对于各个管理单位里面必须要做的防灾工作，要落实跟确实。因应地震、台风等自然灾害复合式侵袭，平日针对市区9座抽水站的机具做好检查，并将抽水站蓄水池内的杂物捞除，以确保排水顺畅。人员也都做好随时进驻抽水站的准备，并透过区域排水监控系统，以掌握每轮吸水位，才能避免措手不及的情形发生，保障生命财产安全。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